What's up, yo？ 欢迎回到欧米开卡。我平时喜欢开 PTCG， 还有 One Piece 以及 Pocket。那今天呢，我时间有点赶，我先跟大家说，非常感谢大家所有的关注啊，还有评论，还有这个喜欢跟赞赏哈。我觉得对我来说就是个很大的动力。我在 Pocket 出之前我就关注了非常多，然后之后我也花很多时间去看这些资讯，所以你们的喜欢还有评论对我来说是很大的动力。也是一个非常大的鼓励，让我继续做这样的视频。好，那我马上要出门了，所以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马上 jump into the thing。OK， 今天的主题呢，第一个要讲的是非常振奋人心的更新。还记得之前黄版、红版我们最开始玩的这个GBA Pokemon 游戏的时候，我们有那个钓鱼机制嘛，然后用超级鱼竿去钓。现在 Pocket 要将这些机制带到我们的游戏当中。会是什么样的呢？来继续看，它叫做 Three New Mystery Fishing Mode。我这边先猜测一下，这边这个 Fishing Mode 有可能是带到德卡挑战当中。等一下德卡挑战还会有更新，只是我觉得这是第一个的一个更新。那它会有3个 Mode， 是 Bonus、Rare 还有 Lucky Fishing， 是额外的，然后稀有的以及这个幸运的这个钓鱼。Lucky 呢消耗1个 unit，Rare 消耗3个，然后呢Bonus 是不需要任何的消耗的。那我们现在上图哈，马上看一下，之前不是有这个吉利蛋跟喵喵的德卡挑战吗？其实我觉得它就是把这个机制，这个钓鱼机制搬到德卡挑战当中，就有点像什么之前的 Chansey Pick 就是这个吉利蛋的 Pick， 它就是有点像 Lucky Pick。因为里面会比较好的卡，但是这次只消耗1，之前是消耗2。再来就是我们最兴奋的更新，就是 Rare Pick 稀有挑战。稀有挑战不再像以前一样有1个 EX， 然后剩下牌全是垃圾、垃圾，很不爽。我的运气那么差，20%我就是抽不到。现在它直接上来，你看在这个 example 当中是有什么风速狗，然后有喷火龙3星，然后还有火焰鸟以及2张2星的2阶的卡，那这样大大的增加了这个乐趣，也会让我们不会那么浪费这么多的这个沙漏在德卡挑战当中，你就会很快的组出你想要的卡。好，那还有一个就是 bonus pick 就有点像之前免费每天可能隔几个小时就会出来的 bonus pick， 这是德卡挑战的一些更新哈。之前我在 A1A 迷你包也有提到的，就是 Mass Outbreak Event 在11月21号到28号，现在呢继续谈到它，因为我们刚刚有那个德卡挑战的这个卡片的 Rare Pick 稀有挑战，有看到全部都是火的，所以这可以联想到什么？我们接下来21到28号，他们有写 Special Fire Theme Event， 一个火系的组合会出现的更多。那其实，在德卡挑战当中也会出现更多。还会有其他的方式，比如他说的 special challenges 可能会是什么道馆挑战，或者是说之前的那个拉普拉斯挑战会变成是火系的，对不对？之前是火系、水系挑战，现在是火系挑战。还有一些机会可以拿到很多稀有卡，那我们不知道是什么样，甚至还有一些稀有道具是可以得到的。那更多的更新呢，在之后如果我看到的话，我也会第一时间告诉大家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，在 Fire Theme Event 就是这个火系 event 当中，活动当中呢，还有一些奖励，这也是透露出来的一些奖励。比如说，你得到一张风速狗的卡，你可以拿到一个沙漏，还有这个商品奖，商品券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如果你去挑战3次德卡挑战，3次到15次都会有不同的奖励，所以我觉得这些奖励也是不错的。之后应该会有更多，我觉得这只是一部分的透露。最后在今天影片当中呢，我也要马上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比较振奋人心，之前大家完全不相信的活动，就是 Magikarp 还有 Gyarados， 就是我们的暴鲤龙跟鲤鱼王的这个活动。之前大家说怎么可能，对不对？这是什么都没有，但是越来越接近，我们会发现，你看现在又有什么？有这个钓鱼的这个机制在里面。然后呢，这钓鱼让我马上联想到就是鲤鱼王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非常期待，因为现在 again 鲤鱼王跟暴鲤龙根本就没有出现在我们卡牌当中，我们几乎都不去用它，所以我很期待会什么样。好，
最后的最后呢，我想跟大家说 A1A 马上要出了，存一下你的钱，因为黑五的活动马上要到了，会有比较大的一个这个discount， 我会放到图在这当中。然后呢，之后 A1A 我有做一些小的猜测，上一期有猜测到，这次我猜测更多。之前我猜测的是什么？伊布的3进化，然后还有什么快龙 EX。之前在评论区当中也有评论，就是梦幻 EX 也是一个非常值得注目的一个 EX， 没有出现，有超梦没有梦幻。最后是什么？我刚才讲到了暴鲤龙 EX， 我觉得也有可能几率出现到。但是我们要注意的是，这是一个迷你 set， 也就是说不会出3包，我觉得只会出1包，所以只会是其中我猜测当中的其中一只宝可梦。OK， 我要马上出门了，这就是今天欧米开卡给的资讯。如果大家喜欢，继续来关注，继续来 like， 继续来评论告诉我，因为你们的评论就是对我来说是非常大的动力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咯，拜拜。